菩提音。聚散缘本无常，人生几度夕阳。人看一世蹉跎，长长长。也曾沧海寂寂，也曾叱咤几许。待将红颜惨退，切切切。风雨阴晴不定，来来去去停停。蓦然回首，一瞥尽尽尽。切莫忘了春末，切莫忘了归路。经说字字叮咛，吱吱吱。醒醒醒，别再徘徊。生命无常，好的会变坏，坏的也会转好。知知知，知道无常，才能懂得现在，才能掌握未来。